建群、黄登辉，制作人黄风铃、洪宇珍，监制黄大明、黄丁峰。一部真人故事改编《十五年的约定》为电影，选在基隆望海巷开镜。曾经拿下金钟男配角的演员黄登辉在剧中饰演男主角，和饰演爸爸的演员黄建群为基隆中原记代言说故事。这次我都无到三工，想在你边啊看，爸，你辛苦啊！我想要跟你约束，十五年后我跟你合作，咱父子联手办一个较青草的，让咱全世界拢看到咱家人的中观者。好啊，无问题啊！我等你十五年，咱不要这样合作。这波多吼，是啊，愈办愈大。这部微电影是由黄姓中青会理事长黄风铃真人故事改编，故事是讲述现任理事长黄风铃的父亲黄建志过去曾为中青会尽心尽力。那年，黄姓中青会就是。在2007年，就民国到六年迄年，阮黄姓第二届单独主破轮到第二座的。啊，迄年嘛是大家嘛真认真要甲即个黄姓创新会要办好，啊，所以因三个出来号召，啊，号召迄年嘛真济即个副主任委员啦、头家楼主哦募款啥拢真踊跃。啊，迄年嘛办甲真闹热，啊有真济，创举，就是说，基隆中原祭的游行吼，遐顶头啥有真济拢以前无做过，所以那一年呢办得很热闹。啊，办完以后呢，迄阵阮爸爸就做主任委员，伊真欢喜，伊就讲，安尼，那十五年后吼，我搁伫个，他就跟我说，他说。我还想要参加我们黄姓创新会一次，啊，结果爸爸离这个民国102年就无去啊，102差咱差几年，差这几年啊，啊他就不在，啊不在以后，我当时15年前我是当理事，就创新会的理事啊，因为我事业都在大陆，所以我没有很多时间去中青会去帮忙，但是我就是当理事，就是每年应该这个祭典的时候应该要捐献的，就是照这样。为了让更多年轻世代认识中原祭历史，黄姓中青会和崇佑影音科技大学产学合作，邀请学校业师新展文化传媒协助拍摄。黄登辉和黄建志能够参与故事拍摄，内心也相当的感动。啊，理事长，我是 Andy 哦。啊，你感觉我有够缘投，有够资格，你感觉有满意无？有啦，你有接飘片吗？你有接飘片？接飘片啊！我年轻比你还飘片。啊，这咱爸爸。啊，咱爸爸有赞哦。缘投有赞。缘投有赞啦，所以你爸看缘投啦。我爸爸你啊，1234。1234。不要引导，第一年今天过，真正引导啊，我输起啊，看笑脸，我输起。我觉得有一种那个认祖归宗的感觉。哎呀，啊，这黄姓的咩，对吧？啊，我感觉真感动，然后可以替这个我们黄氏家族尽一份心力，是我的荣幸。哎，大家支持，真感人嘛，就是爸仔囝传承。哎呀，爸爸甲囡仔之间的约束，对吧？啊，虽然讲吼，人拢会转去嘛。虽然讲可能时大，有当时啊年岁大转去无伫遐，但是这个精神吼会永远留落来。囝孙拢会甲传落去。很重要的是食粿子拜树头嘛，所以我们所有的人都最重要的就是根，所以不能忘本。那透过这种活动呢，可以让大家团结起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有意义，而且是值得去把它发扬光大的事情。我本身也姓黄，所以我很开心的能够参与这个黄氏中青会他拍摄的这个算一个记录的影片了，算一个叙事性记录的影片。很荣幸能够担任这个之前这个理事长能够把他的宏愿把他的这个一个负责任态度能够表现出来，非常非常开心的。这部微电影完成之后，
黄姓宗亲会除了将在脸书官网发表之外，也会在社群平台发布，希望民众可以上网观看，一起了解传承168年中原祭文化的意义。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